想，我就醒了。今天是去杭州出差的日子，虽然昨晚已经收拾好了行李，但我还是习惯性的在脑中过一遍需要带的东西。身旁的林燕还睡着，呼吸均匀而绵长。我轻手轻脚的起床，生怕吵醒她。过去这3个月，她工作异常忙碌，常常深夜才回家，难得能睡得这么熟。厨房里，我先给婆婆陈玉梅的水杯倒好温水，把她每天要吃的降压药放在旁边显眼的位置。虽然她总是说不用我操心，但我知道上了年纪的人容易忘事。婉婉，这么早就起来了？婆婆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，我转身看到她站在厨房门口，灰白的头发一丝不苟地挽在脑后。妈，您怎么不多睡会儿？我给您准备了药，早餐也马上就好。婆婆摆摆手，你出差的人才是要多休息，我又没事。她走到我身边，熟练地帮我摘菜。这次去几天？周3去，周5回。我往锅里打了个鸡蛋，我给您做了些小菜放在冰箱。林燕说这2天她不加班，会按时回来吃饭。婆婆突然咳嗽起来，声音干涩而急促。我连忙放下锅铲，轻拍她的背，怎么了？是不是昨晚又开窗睡觉着凉了？她摇摇头，咳嗽却不见停。我从柜子里拿出止咳糖浆，倒了半杯递给她。妈，您这个月都第3次这样了，要不我改签车票，明天带您去医院看看。不用不用，婆婆喝了糖浆，终于止住了咳嗽。老毛病了，一换季就这样。你工作要紧，别耽误正事。鸡蛋在锅里发出滋滋声，我转身翻炒几下，盛到盘子里。婆婆开始切葱花，我们默契地配合着，像往常一样。林燕揉着眼睛走进厨房时，早餐已经摆上了桌。她穿着我去年送她的深蓝色睡衣，头发乱糟糟的，下巴上还有没刮干净的胡茬。这么丰盛。她笑着从后面抱住我，下巴抵在我肩膀上。我老婆真好。别闹，我笑着躲开，快洗漱吃饭，一会儿还要送我去车站呢。她做了个立正的姿势，遵命，苏总。然后哼着歌进了卫生间。我和婆婆相视一笑，她摇摇头，多大的人了，还跟孩子似的。吃完早餐，林燕帮我拖着行李箱下楼。婆婆站在门口，手里拿着我忘在餐桌上的手机充电器。路上小心，她把充电器塞进我包里，到了来个电话。知道了妈，您在家也注意身体，有事就让林燕给我打电话。电梯门关上前，我看到婆婆又捂着嘴咳了起来，肩膀一耸一耸的。车上，林燕一手握着方向盘，一手伸过来握住我的手。这次项目谈成的话，提成够我们去马尔代夫了。她眨眨眼，结婚5周年纪念日，我答应过你的。我捏了捏她的手指，先别想那么远，把方案做好再说。窗外阳光正好，行道树的影子一道道划过车内。还记得我们大学那会儿吗？你去参加辩论赛，我翘课去看你，结果被辅导员抓了个正着。林燕笑起来，怎么不记得？你在教室外面等我的样子，像个做错事的小学生。她的拇指在我手背上轻轻摩挲，那时候我就想，这个傻姑娘我一定要娶回家。我的心里一阵温暖。10年了，从大学相识到结婚5年，林燕一直是我最坚实的依靠。3年前父亲突然离世，是她整夜地陪在我身边。去年我工作遇到瓶颈，是她鼓励我坚持下去。这些年来，我们几乎没吵过架，连婆婆都说我们是她见过最恩爱的小两口。火车站前，她停下车，转身帮我解开安全带，
都检查过了，身份证、电脑、资料。我点点头，他凑过来在我额头上亲了一下。加油，等你凯旋归来。我拖着行李箱走进车站，回头看到他还站在原地望着我，阳光给他整个人镀上了一层金边，像极了我们初遇那天。进站后，我突然发现一个严重的问题，我把今天要演示的重要文件落在家里书桌上了，心跳骤然加速。我急忙拨通林燕的电话，却提示暂时无法接通。估算了一下时间，如果现在打车回去，应该还来得及赶下一班高铁。我匆匆叫了车，一边继续尝试联系林燕。20分钟后，车停在小区门口。我快步走向单元门，脑子里盘算着拿了文件就立刻返回车站。电梯上升的过程中，我终于打通了林燕的电话。喂，她的声音压得很低，背景音出奇的安静。我文件忘在家里了，现在在电梯里，马上到家，你帮我找找，就在书桌上。什么？你现在回来？她的声音突然拔高，听起来异常紧张。不是，你已经到楼下了。怎么了？我困惑地看着电梯数字跳到15楼，我马上就到家门口了。电话那头传来一阵窸窣声，接着是他急促的呼吸。婉婉，你听我说，先别。电梯门开了，我快步走向家门，手机还贴在耳边。就在距离门口还有几步远的地方，我猛地刹住了脚步。我家门口站着一个陌生女子，长发披肩，穿着一条我从未见过的红色连衣裙。更令我震惊的是，林燕穿着家居服站在门口，那女子正亲热地勾着她的脖子，而她的一只手搂着她的腰。我的大脑一片空白，手机从掌心滑落，重重地砸在地毯上。林燕转头看到我，脸色瞬间变得惨白。那女子顺着她的视线看过来，涂着鲜红指甲油的手还搭在林燕的肩膀上。苏婉，林燕的声音像是从很远的地方传来，你不是出差了吗？我的视线从他们两人身上移到门口敞开着的行李箱，那是我的行李箱，本该在杭州的行李箱，此刻敞开的夹层里露出几件我的内衣。一阵眩晕袭来，我后退一步，后背抵上了冰冷的墙壁。那个陌生女子终于意识到了什么，猛地抽回手，嘴唇微微发抖。这位是？她问，声音却出奇的镇定。林燕张了张嘴，没发出声音。我的眼前浮现出婆婆咳嗽的样子，那些每次我出差就发作的咳嗽，那些欲言又止的眼神。原来如此，时间仿佛在那一刻凝固了。我的耳朵嗡嗡作响，眼前的一切都变得模糊不清，只剩下那抹刺眼的红色连衣裙在视野中跳动。苏婉，你听我解释。林燕向我迈了一步，脸上写满了慌乱。我的身体先于大脑做出了反应，弯腰捡起手机，转身按下电梯按钮，动作一气呵成。电梯还停在15楼，门立刻打开了。等等，林燕的声音从身后传来。我跨进电梯，拼命按关门键。当电梯门终于合上时，我才发现自己浑身发抖，牙齿不受控制地打颤。手机屏幕亮起，显示有3个未接来电，全是林燕的。电梯下降到1楼的过程中，我的大脑终于开始重新运转。那个女孩是谁？他们在一起多久了？婆婆知道吗？为什么偏偏每次我出差时就……我的思绪戛然而止。婆婆的咳嗽，那些每次我离家就发作的咳嗽。走出电梯时，我的手机又响了。我直接关机，拦了辆出租车。去火车站，谢谢。我的声音出奇的平静。
车窗外的景色飞速后退，我机械地打开手机相册，翻看刚才慌乱中拍下的照片，虽然有些模糊，但足以辨认出林燕和那个女人的亲密姿态。我放大照片，注意到她年轻的脸庞上涂着精致的妆容，看起来不超过25岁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司机从后视镜里看了我一眼，我这才发现自己的眼泪已经流到了下巴，擦了擦脸，我摇摇头，没事，请开快点。火车站人来人往，我买了下一班去杭州的车票，坐在候车室里发呆。手机开机后，涌入10几条未读消息和未接来电。我略过林燕的，点开了婆婆发来的一条：路上小心，家里有我。这句话像一把钝刀插进我的胸口。家里有她，是指她会帮我监视林燕，还是替儿子打掩护？高铁上，我靠在窗边，回忆如潮水般涌来。3个月前，林燕开始频繁加班，总是深夜才回家，身上偶尔带着淡淡的香水味。同事聚餐，她这样解释：新来了几个实习生，大家闹得晚了些。2个月前，我发现她的手机换了密码，公司要求的，她漫不经心地说，现在都要求设密码，防止信息泄露。1个月前，我半夜醒来，发现她不在床上。阳台传来她压低的声音：别闹，她在家。当我走到阳台门口时，她匆忙挂断了电话。项目出了点问题，她神色如常，同事急疯了。而婆婆总是用那种复杂的眼神看着我，嘴唇微动，似乎想说什么，最后却化作一阵咳嗽。我的指甲深深掐进掌心。10年感情，5年婚姻，原来不过是一场笑话。到杭州后，我强迫自己专注于工作，客户对方案很满意，签下了合同。这本该是值得庆祝的时刻，我却只能在酒店房间里独自吞咽苦酒。林燕的电话在深夜打来，我盯着闪烁的屏幕，最终还是接了。婉婉，她的声音沙哑：对不起，他是谁？我的声音冷静得连我自己都感到陌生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。公司新来的实习生秦雨薇。他顿了顿：我们认识才2个月。2个月？我冷笑：足够你把他带进我们的卧室了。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他的声音突然提高：那天他只是来拿文件，我们什么都没发生，在你怀里的是他，还是我看错了？我的声音开始发抖。还有我的行李箱，为什么会在家里？林燕沉默了。这种沉默比任何辩解都更有说服力。婉婉，我错了，真的只是一时糊涂。她的声音带着哭腔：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保证再也不见他了。我闭上眼睛，泪水滑落。我需要时间考虑。挂断电话后，我躺在床上盯着天花板。大学时他为我准备的生日惊喜，求婚时他颤抖的双手，父亲葬礼上他坚实的臂膀，这些记忆现在都蒙上了一层阴影。接下来的2天，林燕的消息明显减少了，而每次和婆婆通话，她的咳嗽都异常剧烈。妈，您咳得这么厉害，要不要去医院看看？我第3次提出建议。没事，老毛病了。她顿了顿：婉婉，家里一切都好，你安心工作。这句话里的某种暗示让我心头一颤。挂断电话后，我鬼使神差地搜索了秦雨薇这个名字。林燕公司的网站上，一张团队合照里，她穿着那件红色连衣裙，站在林燕身边，笑得灿烂。周5晚上，我拖着疲惫的身躯回到家，推开门，一股熟悉的饭菜香扑面而来。客厅一尘不染，连窗帘都洗得发亮。
餐桌上摆着糖醋排骨、清蒸鲈鱼和莲藕汤，全是我爱吃的菜。婆婆从厨房走出来，手里端着一盘青菜。回来了，她轻声说：“洗手吃饭吧。”我愣在原地。婆婆向来不喜欢下厨，自从我嫁过来，基本都是我做饭。而今天，她不仅做了饭，还全是我喜欢的口味。林燕呢？我放下行李。加班。婆婆简短的回答，然后突然又咳嗽起来，这次比以往任何一次都剧烈。她弯着腰，脸涨得通红。我赶紧扶她坐下，倒了杯水。妈，您这样不行，明天必须去医院。她摆摆手，等咳嗽平息后，抬头看我，那双布满皱纹的眼睛里闪烁着我看不懂的光芒。婉婉，她声音嘶哑，这个家不能散。我的心猛地一缩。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是警告我不要离婚，还是某种隐晦的道歉？那晚林燕凌晨1点才回家，我假装睡着，听着她轻手轻脚的洗漱、上床。当她终于发出均匀的呼吸声时，我睁开眼睛，盯着黑暗中她的轮廓。10年，我人生中最美好的10年，给了这个男人。而现在，我必须做出选择。第二天一早，林燕讨好地做了早餐。婆婆反常的没有起床，房间里传来断断续续的咳嗽声。妈最近咳得厉害，林燕递给我一杯牛奶，我劝她去医院，她死活不肯。我接过牛奶，没有碰。你今天有空吗？我们需要谈谈。她的表情僵住了。婉婉，那天的事不是现在。我打断她，晚上等你回来。她张了张嘴，最终点点头，拿起公文包离开了。我敲开婆婆的房门，发现她正在收拾一个旧箱子。看到我进来，她迅速合上箱盖，但没来得及阻止我看到里面露出的照片一角。那是张泛黄的老照片，上面是一个年轻女人抱着婴儿，神情疲惫而坚毅。妈，您真的该去医院看看。我在她床边坐下，她摇摇头，突然抓住我的手。婉婉，她的手指冰凉，有些事不是你的错。我的心跳加速了。你想说什么？她松开我的手，又开始咳嗽。没什么，人老了，话多。我帮她倒了杯水，注意到床头柜上放着一本翻开的相册，那是我们的结婚照。照片上的林燕笑容灿烂，而我靠在她肩头，眼中满是幸福。婆婆顺着我的目光看去，轻轻合上了相册。年轻时都容易犯错，她喃喃道，更像是在自言自语。那一刻，我突然明白了什么。婆婆的咳嗽不是巧合，也不是疾病，那是一种信号，一种她无法直接表达的警告。而她今天反常的举动，打扫房间，做我喜欢的菜，甚至那句不是你的错，都是在表达一种无法言说的歉意。这个认知让我鼻子一酸。原来在这场背叛中，我并不是完全孤独的。周一早晨，我提前2小时起床，轻手轻脚地打开林燕的笔记本电脑。她睡觉前总是把手机压在枕头下，但电脑密码还是我们结婚纪念日。屏幕亮起的那一刻，我的心跳如擂鼓。浏览器历史记录一片空白，这本身就不正常。我点开邮箱，发现它已经登出，但记住密码的功能还在。我的手悬在键盘上方，犹豫了几秒，最终还是输入了他的常用密码。邮箱里大多是工作邮件，我快速浏览着，直到在已删除文件夹里看到一串来自 Kenya 的邮件。点开最新的一封，发送时间是上周5，我出差那天。燕哥，我已经到楼下了，你老婆真的走了吧？
好想马上见到你，记得把我的红裙子带上，上次落在你那儿了。我的手指不受控制地颤抖起来，往下翻，类似的邮件有几十封，最早可以追溯到半年前，每一封都像刀子一样剜着我的心脏。燕哥，今天开会时你一直盯着手机笑，我都吃醋了。亲爱的，我妈问什么时候能见你，我说再等等。老公，我买了你喜欢的黑丝，今晚穿给你看。最后这个称呼让我的胃部一阵绞痛。老公，他叫他老公，而我的丈夫回复这些邮件时用的是我们蜜月时我给他注册的邮箱。我拍下关键邮件，又检查了他的云盘，在一个命名为项目备份的文件夹里，藏着几十张他们的亲密合照，在我们家的沙发上，在我们的床上，甚至在我精心打理的厨房里。最近的一张拍摄于3天前，照片里秦雨薇穿着我的睡衣，对着镜头比 V 字手势。我死死咬住下唇，直到尝到血腥味。关上电脑，我机械的洗漱、换衣服，甚至化了妆。镜中的我脸色惨白，只有腮红勉强掩盖了些许异样。出门前，我看了眼还在熟睡的林燕，晨光中她的侧脸如此熟悉，又如此陌生。10年相守，原来抵不过半年的新鲜感。公司里，我强打精神处理完紧急文件，然后约了程婷午休时见面。他是我大学室友，现在是离婚律师。咖啡厅里，程婷听完我的讲述，气得把咖啡杯重重一放。这个王八蛋！婉婉，别犹豫了，马上离婚。我搅动着已经冷掉的咖啡，10年感情，10年感情他都能出轨，你还留恋什么？程婷压低声音，听我的，先别打草惊蛇，收集证据最重要。房子在你名下吗？是我们婚后买的，共同财产。我苦笑，他公司最近接了个大项目，完成后能拿到一大笔奖金。程婷眯起眼睛，所以他等这个项目完成才暗示离婚。真会算计。他抓住我的手，婉婉，别心软，这种男人不值得。我点点头，却想起早上看到的那张照片里，秦雨薇手腕上戴着的卡地亚手镯，那是我去年生日时林燕送我的同款。当时她说是限量版，全市只有1件。回到公司，我收到林燕的短信，晚上加班，别等我吃饭。简单明了，连个表情符号都懒得加。以前她总会发个哭脸或爱心，现在连伪装都省了。我没有回复，转而给婆婆发了条消息：妈，今晚我加班，您自己先吃。婆婆秒回：好，我给你留菜，别太累。紧接着又是一条：她今晚真的加班。我的心猛地一跳。婆婆知道什么？她为什么这么问？下班后我没有加班，而是直接回了家。婆婆正在厨房热汤，见我回来明显一怔。这么早？工作提前完成了。我放下包，装作不经意地问：林燕最近经常加班？婆婆的勺子碰在锅沿上，发出清脆的声响。她背对着我，声音含糊，说是项目要验收。我走到她身边帮忙摆碗筷，注意到她的手在微微发抖。妈，您没事吧？没事。她突然转向我，眼神复杂。婉婉，你最近有没有发现什么不对劲？我的心跳漏了一拍。您指什么？婆婆张了张嘴，刚要说话，门铃响了。我们同时看向门口，婆婆的脸色突然变得煞白。谁啊？我走向门口。别开！婆婆突然喊道，随即剧烈咳嗽起来，可能是推销的。门铃又响了一声。
我透过猫眼看去，一个穿着快递制服的年轻人站在门外。苏婉女士的快递。我松了口气，开门签收了包裹。回到厨房，婆婆已经恢复了平静，但额头上有层细密的汗珠。妈，您刚才怎么了？她摇摇头，盛了碗汤递给我。没什么，最近听说小区里有人冒充快递员抢劫。我盯着她的侧脸，突然明白了什么。妈，是不是有人来过家里？婆婆的手一抖，几滴热汤溅到台面上。没有。她回答得太快，快吃饭吧。那晚林燕果然加班到凌晨。我躺在床上，回想婆婆反常的表现。她明显知道些什么，甚至可能在试图保护我。这个念头让我鼻子发酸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故意比平时晚1小时出门，然后折返回来。婆婆正在阳台上浇花，没注意到我躲在楼梯间。我等到9点半，电梯门开了，秦雨薇穿着紧身连衣裙，踩着高跟鞋，熟门熟路地走向我家门口。我的心跳几乎停止。就在她抬手准备按门铃时，屋里突然传来一阵剧烈的咳嗽声，接着是婆婆提高嗓门的说话声：“林燕，你的文件忘带了。”秦雨薇的手僵在半空。婆婆继续大声说：“你不是说今天公司有重要会议吗？怎么还不走？”透过门缝，我看到秦雨薇的表情从期待变成困惑，最后转为恼怒。她掏出手机发了条消息，然后不甘心地看了一眼我家大门，转身离开了。我靠在墙上，双腿发软。原来如此，婆婆在用她的方式警告我，保护我。那些咳嗽，那些反常的询问，都是她无法直说的警示。午休时，我去了林燕公司附近的咖啡厅。果然，她和秦雨薇坐在角落，旁若无人的十指相扣。我选了个隐蔽的位置，拍下他们的亲密举动。燕哥，你什么时候跟你老婆摊牌啊？秦雨薇的声音甜得发腻。你答应过我，等项目结束就……林燕拍拍她的手，快了，再等等。等，总是等。她撅起嘴，我都跟我妈说了我们要结婚，你再拖，我肚子都大了。这句话像闪电击中我的天灵盖。她怀孕了。我的丈夫不仅出轨，还让别的女人怀了孩子。林燕的表情变得严肃。你确定是我的？秦雨薇猛地抽回手。林燕，你什么意思？除了你还有谁？她的声音带着哭腔。你是不是不想负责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林燕慌乱地环顾四周，压低声音，只是现在时机还不成熟。那什么时候成熟？秦雨薇的眼泪说来就来，等我肚子大的遮不住的时候。林燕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敢耍我，我就去你公司闹，让你身败名裂。我看着林燕的表情从安抚变成震惊，最后转为恐惧。多么讽刺，她的小情人远没有她想象的那么温顺。回到公司，我收到程婷的消息，证据收集的怎么样了？我认识个很厉害的离婚律师。我盯着手机屏幕，不知如何回复。离婚似乎是唯一的选择，但想到要放弃经营10年的家，放弃曾经深爱的人，我的心脏就像被一只无形的手攥住。下班回家，林燕罕见的已经在了。她坐在沙发上，面前摊着几份文件。晚晚，她抬头看我，表情异常平静。我们谈谈。婆婆从厨房探出头，看到我们，又默默缩了回去。我放下包，在她对面坐下，心跳如鼓。公司项目快结束了，她开门见山，我可能会升职，调去上海分公司。我握紧拳头，指甲陷入掌心。恭喜！她
他避开我的视线，我想了很久，我们也许应该考虑分开一段时间。尽管早有准备，这句话还是像冰水浇在我头上。分开？我的声音出奇的平静。你是说离婚？林燕终于看向我，眼中是我读不懂的情绪。不是现在，等项目结束，我们可以好好谈谈。因为秦雨薇怀孕了，我直接挑明。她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。你怎么知道？这不重要。我站起身，居高临下地看着她。林燕，10年感情，你就这样对我？婉婉，他伸手想拉我，我后退一步躲开。我明白了。我转身走向卧室，等项目结束再谈。关上门，我靠着门板缓缓滑坐在地上，眼泪终于决堤而出，但我死死咬住嘴唇，不让自己哭出声。门外，我听到婆婆压低的说话声和急促的咳嗽声，然后是林燕摔门而去的声音。不知过了多久，轻轻的敲门声响起。婉婉，婆婆的声音透过门板传来，吃点东西吧。我擦干眼泪打开门，婆婆站在门外，手里端着一碗热腾腾的面，她的眼睛红红的，像是也哭过。妈，我的声音哽咽了。婆婆把面放在床头柜上，突然抱住我。傻孩子，她轻拍我的背，哭出来吧，别憋着。这个拥抱成了压垮我的最后一根稻草。我伏在婆婆肩头，像个孩子一样嚎啕大哭。10年婚姻，半年的背叛，还有这个出乎意料的拥抱，所有情绪如洪水般倾泻而出。妈，我该怎么办？我抽泣着问。婆婆松开我，用粗糙的手掌擦去我的眼泪。先吃饭，她说，然后做你觉得对的事。我抬头看她，这个一向沉默寡言的老人眼中闪烁着坚定的光芒。不管你怎么决定，她轻声说，妈站在你这边。这一刻，我忽然明白了婆婆那些咳嗽和反常举动的全部意义。她一直在用自己的方式，试图保护我这个儿媳，对抗她亲生儿子的背叛。周末清晨，我悄悄在婆婆房门口放了一杯温水，轻手轻脚地退回自己房间。关上门，我立刻打开手机，调出昨晚安装的监控软件。屏幕上，林燕的手机定位显示她在城东的一家酒店，而不是她声称的同事家通宵打游戏。我截屏保存，然后删除软件记录。这是程庭推荐的取证方法，合法但不够法庭证据。我需要更多。厨房里传来碗碟碰撞声。我走出去，看到婆婆正在准备早餐。她抬头看了我一眼，眼神里带着询问。她昨晚没回来，我低声说，在凯悦酒店。婆婆的手顿了一下，然后继续切着葱花。老刘家的闺女在那儿上班，她状似无意地说，前厅部。我心头一跳，婆婆这是在给我提供线索。老刘是小区门卫，他女儿确实在酒店工作。如果能拿到监控录像，妈，您今天咳得好些了。我故意提高声音，因为听到大门开启的声音。林燕拖着脚步走进来，眼睛布满血丝，身上带着淡淡的香水味。早，她含混地打招呼，直接走向浴室。婆婆突然大声说，林燕，你昨晚不是说在张伟家打游戏吗？怎么小张妈妈早上打电话来，说小张出差了？水声戛然而止。林燕探出头，脸色变了变，我记错了，是李明的生日聚会。哦，婆婆慢悠悠地搅动着锅里的粥，李明不是在广州分公司吗？上周你还说他调走了。林燕的额头渗出细密的汗珠。妈，您记错了，调走的是王磊。
是吗？婆婆转向我，婉婉，我老糊涂了，现在记性越来越差。我配合的笑笑，妈您别多想，年纪大了都这样。林燕匆匆冲完澡，连早饭都没吃，就借口公司有事离开了。门关上后，婆婆和我对视一眼，不约而同地松了口气。妈，您真厉害，我由衷地说。她摇摇头，突然又咳嗽起来，这次比以往更剧烈。我连忙扶她坐下，轻拍她的背。当她的手帕上出现一丝血迹时，我的心猛地揪紧了。必须去医院，我坚决地说。婆婆摆摆手，老毛病了，去也白去。不行，我的声音突然提高，您咳血了，这很严重。她抬头看我，眼神复杂。婉婉，有些事比我的咳嗽重要。那一刻，我忽然明白了她的潜台词，比起她的健康，她更关心我和林燕的事。这个认知让我的眼眶发热。都重要，我坚定地说。我去换衣服，半小时后我们出发。医院里，医生皱着眉头看完 X 光片，肺部有阴影，需要进一步检查。老人家是不是长期心情郁结？我看向婆婆，她避开我的目光。她最近家里有些事。我含糊地说。情绪对老年人健康影响很大。医生严肃地说，先开些药，下周来做 CT。 回家的出租车上，婆婆一直看着窗外。婉婉，她突然说，我年轻时也遇到过类似的事。我的心跳漏了一拍。您是说，那时候林燕才3岁？她的声音很轻，她爸和厂里的会计被我撞见。我屏住呼吸，不敢打断。我选择了原谅。婆婆苦笑一声，结果半年后，她又和隔壁理发店的那次，我离了婚。我轻轻握住她布满皱纹的手，不知该说什么。我不是劝你离或者不离，她转头看我，眼里闪着泪光，只是别委屈自己。我点点头，喉咙发紧。原来婆婆那些欲言又止的眼神，那些突如其来的咳嗽，都源于她曾经的伤痛。她不是在提醒我，而是在拯救当年的自己。周一上班，我精神恍惚，把一份重要合同的数据填错了。等发现时，客户已经勃然大怒，取消了合作。苏婉，这不是你的水平。总监失望地看着我，这个客户跟了我们3年。我机械地道歉，心里清楚这个失误可能让我失去年度晋升机会。走出办公室，我躲在洗手间隔间里无声地哭泣。婚姻崩溃，事业受挫，一切都像多米诺骨牌一样接连倒下。手机震动，是程婷发来的消息，查到秦雨薇的背景了。这女人不简单，前2份工作都是勾搭有妇之夫。对了，你婆婆最近怎么样？我擦干眼泪回复，婆婆还好，比我想的坚强。程婷秒回，她站在你这边。奇迹啊！一般婆婆都护着儿子。我看着这句话，突然意识到婆婆的选择有多难得。在中国家庭剧里，我本该是那个被婆婆刁难的儿媳，而现在这个失去过婚姻的老人却坚定地站在我身边。下班回家，屋里静悄悄的，婆婆的房门关着，里面传出压抑的咳嗽声。我敲敲门，妈，我回来了。没有回应。我轻轻推开门，看到婆婆蜷缩在床上，脸色潮红。一摸额头，滚烫，您发烧了。我慌忙找出体温计，38.5度。没事，婆婆虚弱地说，吃了药，睡会儿就好。我坚持带她去了社区医院，诊断是肺部感染，需要输液。坐在急诊室的硬板凳上，看着药水一滴滴落下，我突然感到一阵疲惫袭来。
婉婉，婆婆突然说，你工作是不是不顺心？我惊讶于她的敏锐。丢了个客户，我简短地说。她叹了口气，都怪我，让你分心了。不是您的错。我握住她的手，是我自己没处理好。人生啊，婆婆看着输液管，眼神恍惚，有时候觉得熬不过去了，其实咬咬牙就过去了。这句话像一把钥匙，打开了我强撑多日的坚强外壳。我低下头，眼泪砸在白色地砖上。婉婉，婆婆的声音突然变得坚定，你想怎么做就怎么做，别顾虑我。我虽然是她妈，但错就是错。我抬头看她，这个瘦小的老人此刻眼中闪烁着令我震撼的光芒。输完液已是深夜，婆婆睡下后，我轻手轻脚地打开林燕的书桌抽屉，在一堆文件下面，我发现了一张购房意向书，位于上海的一个高档小区，署名是林燕和秦雨薇，日期是上周。我的手不住地发抖。他已经在计划新生活了，用我们共同积累的财产。我拍下照片发给程婷，他立刻回复：王八蛋。这是转移财产的证据。那晚我辗转难眠。凌晨3点，一阵剧烈的咳嗽声从婆婆房间传来。我冲进去，看到她痛苦地蜷缩着，手帕上又是一抹刺眼的红。我们去大医院，我坚决地说。婆婆抓住我的手腕，等等，她喘息着。床头柜抽屉里有个盒子，我找出那个老旧的铁盒，里面是一本发黄的日记本和几张照片。照片上，年轻的婆婆抱着幼年的林燕，脸上没有笑容。拿着，婆婆艰难地说：如果你决定离婚，这里面的东西也许有用。我翻开日记本，第1页写着1989年6月15日，今天又发现她和那个女人在一起。小燕发烧到39度，她却……后面的字迹被泪水晕染得模糊不清。妈，我们先去医院。我强忍泪水，扶她起来。急诊室的灯光惨白，医生看完 CT， 脸色凝重，肺部感染严重，还有陈旧性病灶，需要住院治疗。办理住院手续时，林燕的电话终于接通了。我在医院，我简短地说，妈病得很重。半小时后，她匆匆赶到，身上带着酒气。怎么回事？白天不是还好好的？我冷冷地看着她，你去哪儿了？应酬。她避开我的目光，妈怎么样？肺部感染，需要住院。我转身走向病房，不想多说什么。林燕跟上来，婉婉，我们得谈谈。现在妈最重要。我头也不回地说。病房里，婆婆已经睡着了，脸色苍白如纸。我坐在床边，轻轻握住她的手。这只手曾经为我做过那么多顿饭，擦过那么多眼泪，现在却虚弱的几乎感觉不到脉搏。林燕站在床尾，表情复杂。婉婉，她小声说，关于离婚的事，出去说。我打断她，起身走向走廊。走廊尽头，林燕搓着手。我知道现在说这个不合适，但那个项目快结束了，奖金很可观。我想，我们能不能好聚好散？我盯着他，这个我爱了10年的男人此刻如此陌生。怎么个好聚好散法？房子归你，存款我们平分。他语速很快，但我希望奖金能归你和新欢。我冷笑，林燕，妈躺在病床上，你脑子里想的只有钱。她的脸涨红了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但那个项目我付出了那么多，你知道妈为什么病成这样吗？我压低声音，却压不住愤怒，因为她知道你出轨，因为她每天都在为我担心。林燕愣住了，她知道。
你以为你的小把戏骗得过谁？我转身要走，又回头补了一句：对了，秦雨薇怀孕的事，妈也知道了。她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。婉婉，那是个意外，我省吧。我走回病房，关上门，将她的辩解隔绝在外。婆婆已经醒了，虚弱地睁开眼睛。她说什么了？没什么重要的。我调整她的枕头，您好好休息。婆婆握住我的手，婉婉，记住，无论你做什么决定，都要为自己活。我点点头，喉咙发紧。窗外的月光冷冷地照进来，落在婆婆苍老的脸上。这一刻，我突然明白了什么是真正的母爱，不是盲目袒护自己的孩子，而是明辨是非，坚守正义，即使那意味着对抗自己的骨肉。婆婆住院第3天，公司召开了全体会议。总监宣布，因业务调整，华东区可能需要部分员工调往杭州分公司。苏婉，会议结束后，总监单独留下我，考虑一下。你在杭州长大，对那边熟悉，如果愿意去，薪资上调20%。我攥紧了手中的笔。放在以前，这是个好机会。但现在，婆婆卧病在床，婚姻濒临破裂，我考虑一下。尽快决定，下周要给总部回复。总监拍拍我的肩，你最近状态不好，换个环境也许是好事。走出公司大楼，我给医院打了电话。护士说婆婆的烧退了，但咳嗽还是很严重。挂掉电话，我深吸一口气，拨通了程婷的号码。去杭州。程婷的声音提高了8度。去，必须去。远离渣男，重新开始。但婆婆，她毕竟是她妈。程婷打断我，真要离婚了，人家才是一家人。我沉默了一会儿，不一样，她一直站在我这边。随你便。程婷叹了口气，不过要走也得先把婚离了，不然财产分割更麻烦。回到家，林燕居然在，还做了晚饭。自从婆婆住院，她几乎不着家，今天倒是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回来了。她端着盘子从厨房出来，脸上堆着笑。我做了你爱吃的糖醋排骨。我警惕地看着她，妈今天好点了，烧退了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她殷勤地拉开椅子，先吃饭吧，我有好消息告诉你。我勉强坐下，看着她忙前忙后。这反常的热情让我后背发凉。什么好消息？我升职了。她眼睛发亮，上海分公司副总，年薪翻倍。她顿了顿，所以我想我们可以尽快把离婚手续办了，你也好开始新生活。原来如此。我冷笑一声，这么急着给新欢名分？不是，他搓着手，我是为你着想。听说你们公司要调人去杭州，你可以借这个机会。我猛地抬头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听小张说的，他老婆不是在你公司财务部吗？他避开我的目光，婉婉，这对你是好机会。房子归你，存款我们按法律分，我只要项目奖金。我放下筷子，食不下咽。林燕，妈还在医院，你就这么急着分家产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他的声音低了下去。我考虑考虑。我起身离开餐桌，今晚我去医院陪妈。医院的夜晚格外漫长。婆婆睡得很不安稳，时不时咳嗽醒来。我坐在床边的小椅子上，翻看她给我的日记本。1990年3月12日，今天终于离了婚。小燕问我爸爸去哪了，我说去了很远的地方。她哭了一晚上，我也哭。但比起被背叛的痛苦，独自抚养孩子的苦算什么？至少我的心是干净的。我轻轻合上日记本，看向婆婆憔悴的脸，
这个倔强的女人，当年是如何独自把林燕拉扯大的？而现在，她的儿子却成了和她父亲一样的人。婉婉，婆婆突然醒了，声音嘶哑：“几点了？你还没回去休息？”“才9点。”我倒了杯水扶她起来喝。“您今天气色好多了。”她小口啜着水，目光落在我手中的日记本上。“看了。”我点点头，喉咙发紧。“妈，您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这些？”“丢人的事。”她苦笑。“再说，谁知道林燕会……”话没说完，又是一阵咳嗽。我轻拍她的背，感受